我曾三度遭到背叛，因而懂得世间万物不过是欺瞒的幌子。我的愤怒绝不平息。其一为神，我的创造者，我的母亲。其为力量所左右，舍弃无用的我。其二为人，我的家人，我的朋友。其为恐惧所困缚，视我为可憎恶之物。其三为同类，我的期盼羽翼尚未丰满的鸟雀。其为受限所控制，违背于我的约定。人绝不可信，神亦令我憎恨。我舍弃所有，否定并嗤笑人间一切。我的胸膛不会再被世俗染指，并弃掉人类低劣的情感。我空洞的部分将如诞生之刻的纯白卷轴那般，以满载神性的至高神明之心来填满。无需恐惧，疼痛只是一瞬。你们的时代就要结束了。